你可能天生是个强者，但那种强者气息并非与生俱来。有些人一张口就能让人信服，一个眼神就能让人安心。他们或许一无所有，却自带一种无法撼动的力量。那不是咄咄逼人的强硬，而是内心深处的坚定，是那种我来了就不会有事的沉静自信。这才是真正的强者气息。那么这种气息究竟从何而来呢？一、面对矛盾时，强者从不选择回避。强者与普通人最大的区别在于如何看待矛盾。很多人一遇到冲突，第一反应就是不安、抗拒，甚至想要逃开。你是否也有过这样的经历？一看到争执就觉得头皮发麻，巴不得马上离开。而教员的矛盾论却让我明白了矛盾的本质，它普遍存在于万事万物之中，对立统一是事物发展的基本规律。简单来说，好与坏、优点与缺点不过是同一事物的两面，在特定条件下，这两者甚至可以互相转化。所以面对矛盾，我们无非有三种选择：接受现状并温和调整，或者激烈对抗。只要选对方式，没有解不开的矛盾。教员曾说，以斗争求团结，则团结能存；以退让求团结，则团结必亡。这不正是在提醒我们，该硬的时候绝不能软吗？心理咨商师武志红老师曾讲过一个故事，一个亿万富翁家的女孩，条件优越却极度自卑，因为母亲从小掌控她的一切。在吴老师的帮助下，她勇敢面对冲突，拒绝母亲的干涉，最终建立了健康的边界和关系。强者并非没有矛盾，而是把矛盾当作成长的垫脚石。那些敢于在矛盾中磨砺自己的人，才能拥有穿透人心的力量。因为真正的强者气息，不是顺境中的轻松笑容，而是暴风雨中依然屹立的那份从容。二、面对成见时，强者敢于审视自己。成见就像一座大山，挡住了通往真相的路。我们很容易对别人甚至对自己产生偏见。别人上班迟到，必定是缺乏自律；自己迟到，只是因为交通态度。别人花钱大手大脚，肯定是没规划没远见；自己超支，只是因为这次消费太值得。别人情绪失控，是心理素质差；自己发脾气，却是忍无可忍，情有可原。你是否也常在不知不觉中做出这样的双标判断？而真正的强者却不会轻易对他人抱有刻板印象，他们更愿意遵循实事求是的原则。比如教员为了解决土地分配难题，在寻乌县花了25天深入调研。为了摸清情况，他不顾流言蜚语，甚至去了解县城妓院的情况。他不仅统计了全县妓女的数量，还记录他们的来源地、年龄分布、嫖资标准，并分析了妓院与地主经济的联系。当有人质疑调查妓院有损革命者形象时，他严肃指出，妓女是受压迫最深的群体，了解他们就是了解半殖民地社会的病根。这就是强者，不被自己的身份限制，不被他人的眼光左右，只追寻事实的真相。成见是弱者的避风港，真相却是强者的指南针。强者气息的核心不在于无所不知，而在于敢于承认我可能是错的。三、面对失去时，强者懂得归零重生。一个人是否强大，往往也在失去中现分晓。人都有损失规避心理，心理学研究显示，失去100元带来的痛苦远超获得100元的快乐。失去总是比获得更让人刻骨铭心。有些人会因为失去而痛苦不堪，甚至一蹶不振，但也有些人虽然在失去时同样痛苦，却能很快走出阴霾，重新出发，并且迅速成长。真正的强者不是从不失去，而是在失去后依然能站起来。他们明白，只有空杯才能重新装满。他们知道，归零是最好的起点。他们深信，每一次失去都是一次蜕变的机会。因为强者气息的精髓不在于永不跌倒，而在于每次跌倒后都能重新站起。说到底，强者气息从来不是天生的，而是在一点一滴中锻造出来的。
别去羡慕别人的光芒，那些真正震撼人心的强者气息，是在无数次选择中淬炼而成的。选择面对而不是逃避，选择求真而不是自欺，选择重生而不是沉沦。没有天生的强者，只有不断成长的自己。或许今天你还会在矛盾面前退缩，在成见中迷失，在失去时崩溃，但只要你迈出一步，就已经开始拥有强者气息。因为只有内心足够强大，才能在风浪中屹立不倒，在喧嚣中保持清醒，在迷失时找到方向。今天先分享到这里，如果对你有帮助，欢迎按赞订阅智慧补丁，超越自我，完善人生。